不管你是烘焙小白还是面包发烧友，都可以试试最近超级火的抹茶乳酪米面包，做法不用太复杂，一样可以做出拉丝的面包。首先不着急打面啊，先把这个乳酪给它大卸8块，用你那根又长又硬的金铲铲给它像切豆腐一样切成块，因为如果你用软一点的刮板的话，它怼上去就会歪了。然后把乳酪隔热水软化2分钟，然后就用电动打蛋器来给它打软。打软之后呢，就浇细砂糖和抹茶粉，继续搅拌均匀。这个抹茶乳酪馅就做好了。抹茶乳酪馅做好，先放一边备用啊。接着我们来做面包体，把做面包的面粉材料和液体材料都倒进打面机里，用机器给它们搅拌均匀，把面团打至7成精度，我们就加入黄油。有些人可能不知道什么是7成精度啊，我们就右眼看一下这个7成面筋的状态，就看起来很像一个面团，而且感觉它挺硬朗的，扯又不怎么能扯得断，就可以加入黄油了。把黄油全部都揉进去之后呢，我们给这个面团扯一下薄膜，它可以拉的比较薄，并且捅破之后呢，它这个破口也是比较光滑的。这时候就可以来做面包啦。这个面包我们不需要一发，直接给它分割成115克一个，再给它收圆，这时候会有点像青团的样子。我们把面团都收圆之后呢，就放进26度的环境下松弛5分钟，然后再拿出来制作。在表面拍点面粉，就看一下我的操作手法，先给它左右推一下，收成毛毛虫的样子，然后再用擀面杖上下给它擀扁，擀扁之后翻过面来，在上面放入一块我们刚刚做好的抹茶乳酪馅，然后从上至下就像你们在滚床单一样给它卷起来啊，当然是正常的，就是像我们小时候把床单卷起来那一种。把面包的收口压到底部去，就摆进烤盘里，放进醒发箱，开温度35，湿度80%，醒发大约40分钟到1.5倍大，变成像你过完年后的样子，变得又胖又圆。这时候就拿出来给它们表面撒上一层面粉，薄薄的一层就行了，不然的话吃着粉感太重啊，咬一口你就喷一口的粉。当然还有一些顾客，他们买到我们家这些面包之后呢，他们说表面怎么有一层这个白白的像发霉一样啊，但其实不是啊，这是我们撒的粉在表面，一个是为了好看，再一个它表面撒粉，它可以防止表面烤得太干，它可以保持一个面包的柔软，这是没问题，放心可以吃的。我们把做好面包放进平炉里，用上火200度下火170度烤15分钟左右，到这个面包底部上色，表面金黄即可拿出来。出了之后震一下盘，然后稍微放个几分钟让它凉一下，就可以开始吃啦。这种热乎乎的面包吃起来就特别香，而且它里面的抹茶乳酪馅吃起来酸酸甜甜润润的，非常适口。